到，来，朋友们，提前给大家拜个年啊！祝大家那个少生气，多赚钱，心想事成，好运连连。今天给大伙来点饺子啊，串串的大饺子啊，饺子呢咱只吃肉馅的啊。我操，这他妈的掉俩了，掉俩，给它捡起来，别浪费了啊，好不好？然后老弟儿不求别的，只求给老弟儿来个双击和关注，感谢你的支持啊！祝大家发大财，发东西南北，旋风船啊！它这个怎么又来了呢？这你上一边去啊，去吧，大伙去。好了，咱们吃饺只吃肉馅的啊，朋友们，过年了，他也得伙食也得提高点啊！我吃啥他必须得吃啥。